有一个60岁的爸爸在去年7月连咳4个月，那时候以为是气喘，下肢严重的水肿，还住进加护病房，查出来是心衰竭。后来今年7月心脏骤停10分钟，已经 AED 加 CPR 才救回来，是装了心脏支架跟去颤器，所以不是感冒。因为去年流感还是很盛行的时候，他从2月份一直咳到5月份，那都在教学医院，也去过诊所，照过X光，都把他当作气喘，甚至用鼻喷剂了。因为他是我们老病人，就发现他的脚肿得异常的大，肿很大，而且呼吸非常沉重，就在电梯里面，只要跟他在同个电梯，就会听到他非常沉重的呼吸声。那我们就发现说，你不对，你怎么脚肿成这样子？他说，可是我昨天才看过那个诊所说我就气喘，但是今年就非常特别了，同样都是7月哈，就发现他在一个在运动的过程中，只在跟同事朋友聊天的过程，他就坐在椅子上，立刻就心脏停了，停10分钟。然后据他的朋友们，因为朋友都是非常好，就是立刻就 CPR 救不回来之后，立刻就去拿了一个运动中心的 AED， 所以 AED 一定要有，有的话要么就不用，一用就事情大条，那立刻就装 AED， 因为像119都在电话里是指挥，才把他心跳拉回来上救护车，然后进了台大之后就装了心脏支架和近100万的去颤器，11天就返回工作岗位了。是因为有些男生我不知道他心里是怎么想，男生很幼稚，就是明明像我们一定会退休，我已经心脏都已经停10分钟，我一定要好好安养天年。他不是，他说上天给我这使命，我一定要更加强去工作，去让我的工作更认真。结果他11天就回工作岗位了，调养的很好，其中包含一个很棒叫护心豆蔻梨中。对，因为有些时候心脏的衰竭没有办法给它很多的大鱼大肉的时候，我们用梨子，梨子本身有非常的胡皮素，还有高钾，就是黄酮类东西，我们就把我们的肉豆蔻拿上。肉豆蔻是这样哈，在很多英国或欧洲的一个甜点或是炖菜里都有，它本身吃了以后会有点嗨，叫肉豆蔻嗨，会让一个本身肉豆蔻嗨，对，肉豆蔻嗨，它阳气虚微或者气比较气逆上不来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肉豆蔻，那就很简单，就把它撒上去，像胡椒一样撒上去。哇，因为它很硬，撒上去之后呢，很简单，我们就加上了陈皮，然后加上了我们的黄芪去生阳补气，还有化痰湿浊。如果你觉得还是不够的话，你可以加上一点点水。然后有些人他嫌不够甜，还是可以加上一点点冰糖。我个人是没有加上冰糖，所以我们就把这梨子放在电锅蒸这个地方，对，放上去之后隔水。去蒸，对，蒸完之后让病人享用，这样子会对他的一个心血管来说补充一个水分，而且会加强他的心脏功能，会是比较好的，帮他调养。人体穴道小教室还要教这个手指操，这个是必做的。在一个身体状况比较功能比较低的时候，我们建议他第一个拿矿泉水，甚至不拿，因为我们用一个空手、空拳、空转法，因为我们的手三阳、手三阴经都通过我们的10只手指。那你要知道说，心脏的包括我们常见的像劳宫穴、内关还有支沟穴都是在这里。当我们把手第一个直指前方，瞳孔前方之后，我们平常数钞票都是内侧，写字也内侧，拿到内侧，我们忘记了内收之后，我们忘记外展的功能。当我们在一个空转，就是说我们把空拳直指前方之后往外伸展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手三阳、手三阴经都在帮你去做一个经络的按摩，越慢越好。不用停顿，去让它的整个经络的循行达到对心包经、三焦经、对心脏的按摩，这样子会对一个比较身体虚弱的功能的病人会是比较好的运动方式。我是高文英，请到聚焦2.0 YouTube 频道进行订阅，同时到聚焦2.0 FB 点赞。